儿一晃3年了，看着他们出生，再长到这么大了。来，抱住妈妈哈。生老病死，人都不例外。这动物要咬人就好了，我也希望它咬我。一般的人对着老虎都会有一种恐惧的心理。其实它也懂人性，它也是一种温和的动物。这大胖墩儿，你都70斤了，我抱不动你了，吃的都不吃了，不舍得呀。火烈鸟在湖水中肆意地鸣叫，棕熊在溪流里捕获了今天的午餐。栖居于雨林中的黄猩猩则享受着惬意的午后。动物们悠闲的生活图景并非是野外的景象，这些丛林和水域都是广州长隆野生动物世界中的一隅。每天，饲养员们都将不同种类的食物封装在各类容器中，代替传统饭来张口的饲养模式。这种为动物设置取食障碍的方法，提高了黄猩猩的采食难度。够了，放点瓜子，那把盒子扔给我，你下来。好，走。一切准备就绪，只待黄猩猩的到来。年轻力壮的费杰身手敏捷，第一个登上，他早已迫不及待地要去品尝这些可口的零食。费杰接连碰壁，而他的伙伴们也面临同样的难题。他发现什么东西，首先去咬。提升黄猩猩的采食难度是动物园丰容工作的内容之一。所谓丰容，就是利用工具或改造环境来满足动物们的天性需求，为它们的生活增添乐趣。然后丰容是激发它的自然行为，就是说它在野外的话也会去找到椰子，它也是这样处理的。陈思明，丰容工作组的组长。黄猩猩园区内的丰容设施都由他一手创设，这些别出心裁的设计都是陈思明丰容工作的重要内容。酒足饭饱之后，活泼好动的三毛又发现了一种形状奇特的零食。三毛对相机的多次骚扰引起了费杰的注意。
随后树枝上的相机正式成为了一道风味独特的美食。黄猩猩强大的破坏力令蜂蝾组极为头疼，因此陈思明和组内的成员不仅要做好食物丰容，还要对园区内的丰容设施进行定期检查。我们先上去看一看吧，先检查一下这个设施，好长时间没有上来。这个平台的话，整体要提高一点。还有刚才说那个这几根烂掉那个木板呢，这个月要把它换掉了。这里的草还是长不出来，这个地面路土感官上也不好，这些是不是有点生锈了？这些，到时候要把它换一换。这种我们仿真的藤条呢，就是仿照野外的那种藤蔓吊果。猩猩的牙齿是很厉害的，撕下来啊，可以给咬的，真的。陆续饲养过很多灵长类啊，很多草食动物啊，基本上整个长隆野生动物世界的动物我都饲养过，或者说管理过。在动物园工作的20年中，陈思明逐渐熟悉各类动物的习性，丰富的经验为他的丰容设计带来许多的灵感。如今，在负责丰容项目的同时，陈思明还管理着园内的大小事务。早上先处理一下行政工作，下午都是在园区，整个园区多一点。那我们需要去巡查，需要去了解啊。陈思明在园内来回穿梭，了解动物们的生活状况。每天下午的巡查已成为他工作和生活中的一部分。新的笼舍做好没有？基本上完工了，还差电没有通。白虎山有限的空间限制了老虎的跑动范围，熟悉老虎习性的陈思明便将目光转向了它们的弹跳能力。我们当时设计这台车力的意义就是老虎力6月上车之后增加它的活动量。这个车可以令老虎跟人之间的距离更加近。在大象展区，陈思明在树桩底下埋下了沙粒和轮胎。正因如此，原本固定的树桩摇身一变，成为可移动的丰容设备。它可以大象踩上去之后，这个树会倾斜，倾斜之后这个篮子会降低一点，就可以采食到这个篮子里面的草。拥有充足的饲料和多种多样丰容设备的动物园，是动物们的一方乐土。而一座理想中的动物园，不仅能让动物们怡然自得的生活，还能让往来的游人有所收获。这里展出的是松鼠猴，它的性格很活泼的，就结合它这个特点，让游客可以近距离的观察它的身体构造啊、采食啊，就是说让游客的感受更加深刻一点。比起书本上抽象的词汇，玻璃另一端灵动的跳跃则显得更加生动有趣。对于难以接触野外环境的常人来说，松鼠猴的争执打闹仿佛将他们带到丛林当中。稍后，请继续收看《行者：我的朋友不是人》系列之理想中的动物园。
广州长隆野生动物世界中的黑猩猩处于放养状态，吃喝打闹一直是他们的日常活动。现在，陈思明要为他们的生活增加一剂调料，为此，他为黑猩猩们设计了一项取食计划。这里大概有6个圈物，让他知道要去打开这个口，自己找吃了。对。陈思明等人的突然造访引起了黑猩猩的警觉，很快，这只脾气暴躁的黑猩猩便对他们的指指点点发出了警告。还有一个问题，这里是墙后面吗？他以拍墙的形式宣告着自己的存在，以达到警示的作用。与其说这是对外界的回应，不如说这是他应对问题的解决方案。遇到困难，思考并解决问题，这便是黑猩猩与人类的一大共同点。黑猩猩与人类基因的近似程度高达98%，它们拥有强大的领悟能力。以往的食物丰肉模式已略显老旧，这一回，陈思明需要在这方面花费更多的心思。我说中间12公分不行的话，这些铁的强度够不够？工程队给我们送过一个样板过来，我检查一下，发现有几个问题。第一个，它的可能强度会不够；第二个，就是为了增加它取食的难度呢，我要求它这里要加一块挡板，就把这个门整体往上移。所以说，我们搞这个丰容的目的，就是锻炼它的思维能力，来表现它聪明的一面。面对着高智商的黑猩猩，如何利用取食箱进一步增强他们的思维能力，是陈思明现今面临的最大挑战。就是我当时对这个动物的理解的概念，就是让它吃饱就可以了。但是逐渐了解之后呢，其实动物它也有情感，它也需要很多东西来表现它野外的一面。要让动物表现出更多的自然行为，只依靠陈思明等人制备丰容器材还远远不够。在广州长隆野生动物世界，狭小的笼舍逐渐被开放式的展区所取代，而每个展区都在力图模仿动物们野外的生活环境，以此来满足它们的天性要求。人造的枝桠是考拉小憩的绝好去处。骆驼和羚羊每天都会有一次长途的奔跑，大象可以在沙地里尽情享受沙子带来的乐趣。而其他的飞禽走兽也有属于自己的一片天地。从当初只重视动物的物质生活，再到现如今兼顾它们的身心健康，这20年间，观念上的变化不仅限于动物丰容这一方面。动物行为展示是每个讲解员的必修课，但在这堂课上，他们要自导自演。接下来呢，咱们要认识的是猴科里面体型最大的一种猴子。那现在呢，大家看到这生肖在书架上面下来的时候，也特别的小心谨慎。其实告诉大家，这生肖呢，可是猴科里面最后的一种猴子哦。在排练过程中，重复练习是无法回避的问题。为了不影响动物们的正常生活，讲解员们只能充当临时演员。我觉得你这块的讲解啊有点问题。尽管这是一次彩排，
但在前辈崔灿看来，在正式展示之前，他们需要做好万全的准备。他有时候出来又不肯出来，出来马上又回去了，因为这种情况是经常会发生的嘛。对，所以你这个时候你又要给游客去做一个那个科普的一个那个宣导，让游客要明白这不是一场表演，而是我们在看动物的自然的一种行为。崔灿在动物园的16年里，动物表演逐渐被动物行为展示所代替。作为见证者，崔灿心中感慨万分。因为转变的过程肯定是要有一段磨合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过程，怎么样讲这个科普知识，能让他们又能吸收，又觉得非常的新奇。我们整个组的人一起不断的摸索到今天，然后游客其实都非常的能够理解和接受。这是什么猴？还有蜘蛛猴。对了，蜘蛛猴它最厉害的部位在哪里呀？尾巴。对了，它的尾巴。我们大量的去收集这些趣味性的一些科普知识，来把这些东西来传导给游客，让他们能够更好的去理解动物园，更好的去保护动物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所有的改变都在悄无声息地发生着。在这一次又一次的转变中，动物们仿佛又回到了野外，游人也能从动物们野性的状态中体会生命的美丽。夜幕降临，游人散去，在微弱的灯光下，夜晚的动物园显得宁静而又美好。现在小贝儿回家了。结束了一天的工作，陈思明和同事们一同来到了天鹅湖广场，开始进行热身运动。先热身啦，因为今天天气比较冷，不热身的话很容易受伤的。6、7、8、9。好，可以了，走。陈思明这一天中最放松的时刻，莫过于夜跑的这段时间。卸下白天沉重的包袱，陈思明和伙伴们在夜晚的动物园中挥汗如雨，伴着不绝于耳的虫鸣声，让身体和心灵得到最自由的舒展。稍后，请继续收看《行者》，我的朋友不是人系列之理想中的动物园。清晨，黑猩猩在后花园中尽情地嬉戏，而在展馆的另一头，施工队正在加紧时间对室内展区进行改造。做好了吗？室内展馆的工作接近尾声，黑猩猩的取食计划即将拉开序幕。一直从事黑猩猩研究的张祥华成为了陈思明的得力助手。单靠张祥华的一人之力，不足以完成这次黑猩猩的取食计划。陈思明还需要一位出色饲养员的协助。阿根是来自泰国的饲养员，园中年幼的黑猩猩皆是由他一手带大。熟悉黑猩猩生活习性的阿根，也因此成为此次丰容工作的核心人物。第一个参与黑猩猩取食计划的是8岁的敏敏，还未成年的他，拥有着3、4岁儿童的智商。
首先他要爱这个猩猩，猩猩要爱他，还用食物来鼓励他啊，要不然没有这些的话，他也会不听的。这个难度大一点，他要辨别这些图案，这些图案还有一些颜色，他辨别出来，才能把里面的东西给取出来。机灵的敏敏总是趁着阿根摆放食物的片刻，偷偷瞄上一眼，以增加自己的胜算。我们准备把全部食盒里面的放饲料，然后我们拿一个图案给他，叫他自己慢慢找。好像还可以了。你首先看着他们的。敏敏第一次参与这项计划，便成功取出对应的水果，这让二人在惊喜之余，也决定加快进程。苹果。放置水果的环节改在墙后进行，敏敏再也无法投机取巧。在阿根的引导下，前3次敏敏都顺利地拿到水果。接下来，他将会遇到一个颜色和形状更为复杂的图案。敏敏一头雾水，这一次，阿根的引导也无济于事。无奈之下，他只能把敏敏叫回，重复先前的步骤。在后续的尝试中，只有得到阿根明确的回应，敏敏才敢放手取食。这也意味着之前的成功存在着偶然性。拿了几分？没到50分。有没有20？这么多，30，没到50。那个不太理想，但是它那个颜色判别的还不是太明显。敏敏知不知道这个厨师哪里知道？不一样。不知道。他认识红红。他认不认识这个？不认识的。你要是说6个全部都会的话，那这个大概要多少天？3个月呀。3个月。差不多。他用快一点的，7天5天他听懂知道一点。知道一点。啊，知道一点。要让敏敏依靠对图案的记忆取出食物，并非一日之功。片刻休息后，阿根要重返展馆，继续先前的尝试。园区内的讲解员也在生动地为游客讲述着和动物有关的趣闻。陈思明和组员们还要日夜不停地赶制新的丰容设备。成为一座理想中的动物园，不可能一蹴而就，每一个细节都需要等待时光的打磨与检验。